區議會選舉大部分選區已經有結果，在破紀錄的71%高投票率下，民主派大勝，議席總數過半。18區當中至少16區變天，由民主派奪得過半數議席，並有望全取117張特首選委票。建制派多位立法會議員在區選落敗，包括何君堯、周浩鼎、張國軍等。多位反修例運動下的政治素人就勝出。先由謝興儀報導民主派在多區贏得議席的情況。在元朗北朗選區，民主黨立法會議員鄺俊宇以1798票之差擊敗民建聯的譚偉林，是他第三次連任。我們最後會在煲底見。五個幾月以來經常現身衝突前線的他，認為今次的選舉結果對政府來說是一個警號。這個投票是破天荒的，政府如果還是當沒事發生，還是當林鄭月娥及其班子所領導的問題是沒有問題的，很抱歉，林鄭月娥相信是未睡醒的人。報名參選南區海怡西選區的香港眾志秘書長黃之鋒被 DQ， Plan B 的民主派林浩波以928票之差擊敗現任的新民黨陳家沛。這個投票結果是好像一個 referendum， 按現屆政府的工作表現，是一個 confidence vote， 居民是作出一個很 clear 的 signal， 告訴政府知道和中國政府知道，其實到目前為止他們是對於他們的做法是不滿意的。在沙田瀝源選區，曾經發起多次反修例遊行集會的民陣召集人、社民連的岑子傑擊敗競逐連任的公民力量黃宇漢。勝出的是因為這個運動的大氣候，令到這一次的投票變成一個全民的公投，所以今次是香港人的勝利，而不是我的勝利。而元朗元龍選區，前學聯常委民主派的張秀賢就擊敗現任經民聯的黃威信當選。這個就是民意的力量，這個就是一個民意的海嘯，我希望同一班民主派的同道中人可以在將來體制入面定在街頭上面可以繼續合作，繼續令到我們距離爭取的訴求邁向一大步。月初在衝突中被咬甩部分耳仔的趙家賢擊敗經民聯的對手，順利在太古城西連任。今次亦有不少反修例運動催生的政治素人當選，包括九龍城又一村選區的大律師劉偉聰，他以96票之差擊敗現任區議員自由黨的李子敬。月初曾經在維園集會中被捕的機場大叔陳振哲，就在大埔林村谷區擊敗現任經民聯區議員。首次參選的學聯前副秘書長岑奧輝就得到5113票，以3000多票壓倒性擊敗在荃灣海濱做了28年區議員的周炳恬。南區田灣區眾志前副主席袁家衛就擊敗上屆自動當選的陳富明。有線電視記者謝興儀報導。一手掌握有線新聞。